这种咳嗽始终挥之不去，咳起来就露神无主，咳得心里气喘，内脏都要咳出来的感觉。这种咳嗽有着奇怪的病因，还是一个脾胃虚寒的一种表现。咳嗽跟这个胃部有什么关系？我说怎么胃子会咳嗽呢？调理脾胃，肃清咳嗽。云南白药提醒您收看本期健康故事。这种咳嗽是胃病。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中华医药。咳嗽啊，是我们再熟悉不过的一种症状了。别看它不起眼儿，有时候折磨的人啊是苦不堪言，还常常对他束手无策。有2位朋友就是因为咳嗽而烦恼，而解决他们烦恼的办法又让他们深感意外。到底发生了什么？一起走进今天的健康故事。2014年春节前几天，南京的刘女士突然犯上了咳嗽。一开始咳的时候，我怀疑是我受凉了，可能是感冒引起，我自己怀疑。然后就这么就咳下来了，就咳就没菌好。有点小病小痛，刘女士通常都是自己先找些药来对付。像哪个药说止咳嗽的买了好多，还有留基本的名字了，自己反正就是买回来吃，吃了好多也不管用。以往凭经验找点药吃会管些用，但是这一次刘女士吃药不但不见好，咳嗽还在加重。咳嗽起来就露神无主，咳得心里气喘，咳得上气不接下气的这些都有。一咳嗽嘛，就头会发炸，炸了就发炸头才是。一拖了将近3个月的时间，咳嗽就像一个挥之不去的阴影，始终纠缠不放。咳的就到了，咳的嘛，就是人的精神不好。无独有偶，那段时间同样家住南京的韩先生也是咳个不停。他也以为自己是感冒了，但这次的咳嗽似乎和以往的感冒咳嗽还不太一样。之前感冒咳嗽一般都是那个喉咙比较痒，咳嗽能感觉止痒的作用。然后这次咳嗽呢，就感觉就从更深层次的往外气的那种往外咳。除了干咳没有痰之外，韩先生也体会到了这种咳嗽的另一个特征。你感觉一股气顶上来之后就要咳嗽，一咳嗽呢，咳嗽起来就要咳嗽好几分钟，就是连续的咳嗽了就是感觉把内脏都要咳出来的感觉。剧烈的咳嗽让韩先生感到难以招架，他不得不去了医院。呼吸科、那个耳鼻喉科拍了胸片，做了这个血常规，做了很多检查，还包括肝胆 B 超都做了，能排查的这边基本上都，包括能排查基本上都把排查过了，基本上也没查出什么太大的问题。一边是男人的咳嗽，一边是检查没有问题，这让韩先生一头雾水。就在这时，朋友向他推荐了一位中医金小晶医生。经过一番望闻问切之后，金医生建议韩先生喝中药和做一些针灸治疗。中脘、内关还有足三里这些穴位的话呢，中医呢主要都是脾胃穴，可以帮助呢这个降利之后改善他的这种胃气上逆的这种不适感。金医生选择的中脘穴是针对消化系统疾病的穴位，内关穴有和胃降逆的作用，而大家熟悉的足三里是足阳明胃经上的主要穴位，也是具有调理脾胃的功效。金医生不会是弄错了吧？韩先生可是来看咳嗽的呀。我觉得也很纳闷，因为咳嗽跟这个胃部有什么关系？他来的时候理解只知道是肺才会咳嗽，只是说这个医生会看咳嗽，而不是想到这个胃病会引起咳嗽。因为久咳不止，刘女士也到医院寻求帮助。巧的是，找的也是金小晶医生。你这个是胃咳，我说怎么胃子会咳嗽呢？我说我是气管咳还是肺子咳？
他说胃科。这个胃科的话呢，中医讲的话，五脏六腑兼定人科，肺督肺也，就是说咳嗽呢只是一个把气管，它的根源呢原因会有各种各样的，这它还是一个脾胃虚寒的一种表现。尽管金医生对刘女士和韩先生的咳嗽已经做出了判断，但是他们俩对此都不太相信。中东有胃是好的，可是我从来没有说是有胃病，我没听见过。我生活上面各方面，我这个人比较随便，也不忌嘴，家里的有什么吃什么，我也不挑食，所以我胃子很好。说实话，对胃这一块的话，因为我原之前胃基本上没有任何问题，也没有出现过任何胃不适的症状，我连胃疼都不知道是在哪边疼。刘女士和韩先生似乎对金医生的诊断不以为然，他们只是在强调自己的痛苦，尤其是那难过的夜晚。睡觉然后就咳嗽然后就被咳醒了，睡不着，然后就走起来，咳得头疼，晚上也睡不着觉。有时候睡着了之后呢，然后这个感觉一股气顶上来之后就要咳嗽，一咳嗽呢，咳嗽起来就要咳嗽好几分钟，然后就直接有时候会在睡梦中直接醒来要咳嗽好长一段时间。然而他们描述的这种在夜里咳嗽会加剧的这个症状，反而让金医生更加坚定了自己的判断。叫胃不和则卧不安，胃里面不调和啊，胃气不和啊，晚上睡觉睡不好。既然是胃的问题，那他们自己怎么会没感觉呢？可能有几个原因啊，一个是胃的症状呢比较轻，不明显，他感受不到，这是一种原因。还有呢，就是说过去呢，他长期有一些这种胃的症状呢，他也不把它当个病。比如说呢，他胃胀嗳气，但是胃胀嗳气，这有的人消化差一点，他以为是很正常的，实际上这时候是反映了一种胃动力比较差的一种表现。在与金医生的交流中，他们似乎回想起自己的胃部似乎确实有过一些不起眼的小症状。吃完饭之后，这个咳嗽的时候，有时候有犯胃酸的时候，确实是这个有犯胃酸的这种状况。我说这就最近1个月有，之前没有，就是晚上喝到的时候，喝到这样大东西的，或者是干什么，以为人好像要往上猛送去，我怀疑是收敛了干什么，或者吃什么都有过敏，或者他说就是胃子。他这些胃的症状啊，消化道的症状是符合反流性食管炎，他这个是胃液反流呛入到气管里面造成的咳嗽。胃是个沉默的这个器官，不会说话，它只会用这种胃酸排斥胃酸这种反流的这种形式来保护自己。韩先生为了证实自己的胃到底有没有问题，还专门去做了胃镜检查。做了之后，确实发现这个胃部有这个12指肠的溃疡，还有这个慢性胃炎的一个诊断，一个初步的一个诊断结果。明明胃没什么症状，怎么就会出现问题了呢？在问诊的过程中，金医生找到了这背后的原因。我对水果没有任何的排斥。韩先生是个很注重健康的人，人到中年，他对很多食物都严格控制，绝不多吃，但是水果却每天必不可少。对这个水果这块，我基本上是不做任何设防的。晚上一大盘做一大盘水果，像类似于水果沙拉一样的，包括这个苹果、梨子、葡萄、橘子这些应季的一些水果，基本上是一大盘，我基本上都能把它消灭掉。多年来，韩先生每天至少1斤水果，他自认为非常健康的这个习惯，却被金医生看作是导致他脾胃出问题的重要原因。脾胃属于阳的脏器，喜温。如果这个水果吃多了，水果凉性的、寒凉的多了，那就再遇上这些体质这个脾胃虚寒的人，那他就要发病了。刘女士其实倒没有什么特殊的饮食习惯，只是每天在忙于炒股。
炒股嘛也好几年了，就炒炒网嘛，我就是走股票走网嘛，在家里没事，小孩上学了，他们工作，我在家里没事。所以他是很认真的这个炒股，全精力投入进去了，很认真，很认真的话，实际上负担就重了，就不能做到一张一弛了。中午吃饭就要受影响，随便巴拉，没有这个充分的这个消化的时间。目不转睛地盯着股市风云变化，一边节约时间随便吃口东西，难道这也是导致脾胃受损的一个原因？脾胃的运化功能呢，需要肝气的疏泄，肝气的疏泄了，才有助于这个脾胃的消化。他那么认真的炒股啊，这个压力大了，这个肝气失疏了，脾胃不能消化了。看来他们的脾胃不好，还就是事出有因的，那调理脾胃就是重点了。温中健脾，温中健脾呢，我们要用黄连啊、吴蓣啊、太子参啊、炒白术啊，和胃啊用陈皮啊、半夏呀、止咳啊、大腹皮啊，还可以用枇杷叶啊，全都是治疗胃的药，包括这个抑制胃酸的，然后这个对小耳肠溃疡这边进行治疗的一些药，基本上看没有任何治疗这个咳嗽的药。和韩先生一样，这一次刘女士喝的也是调理脾胃的药，可是她需要治疗的是咳嗽呀。2个副中药下来以后就好多了，就晚上能睡觉。我就晚上能够睡觉我就开心了。我半夜吃下来了，然后也开了半夜下来，半夜下来吃过以后真的好多了。吃药，然后再通过这个针灸2、3次的针灸之后，然后这个一下子把这个咳嗽基本上痊愈了，然后胃酸也不反了，我觉得这个还是蛮神奇的。中医说啊，5脏6腑都可以导致咳嗽，不能仅仅盯着肺。有人把那些伪装的症状称为是疾病的假象，其实啊不是疾病太狡猾，而是我们对自己不够了解。好的医生就像是一个高明的侦探，总能够通过蛛丝马迹找出疾病的真相，帮人解决问题。那接下来的节目，医生又要帮助我们制服身体里边折磨人的一些不安分的东西，到底是什么？请您不要走开，接着收看。疯狂的石头让人吃尽苦头，筋疼的已经快受不了的感觉了。3味中药帮助扫清障碍，结石全部排掉了，都这样了。这些都是结石形成的原因，这些都是远离结石的方法。云南白药提醒您继续收看洪涛信箱，制服疯狂的石头。观众朋友您好，这里是中华医药，欢迎您继续收看。首先要欢迎今天来到我们演播室做客的2位专家。白英堂，中国人民解放军第411医院男科主任、副主任医师，擅长中西医结合治疗泌尿系统结石、前列腺疾病等。郎根强，中国人民解放军第411医院泌尿外科主任、副主任医师，在泌尿系统结石、前列腺疾病等领域具有丰富的临床经验。欢迎白主任和郎主任，欢迎你们。欢迎健康问诊团的各位嘉宾朋友，欢迎大家。咱们今天要关注的这种疾病啊，和我们郎主任带来的这些瓶子里边的东西有关。这是从人体里边取出来的各种各样的结石。有不少的人啊，就是吃尽了这些石头的苦头。下面我们通过一短片来了解一下。这边背上这边也痛，就后背嘛，就这边很痛，就感觉到痛的，就脸都发青的那种感觉，就发白那种，痛得不得了。去年10月出现的那次疼痛，于女士至今也忘不了，整个腰腹部疼痛难忍，同事赶紧给她拿来止疼药。我回去用了一下，还是很疼，疼的就是在床上打滚的那种感觉，翻来覆去都就是坐也不是，站也不是，在床上都直打滚的那种。不得已，于女士被家人送到了医院。医生就帮我拍了一个那个 B 超，就是说感觉那个结石好像掉到那输尿管里面去了。同样是在去年，
上海的赵先生也领教到了节食的厉害。在床上我就不停的打滚，我已经就是说脑子里边一片空白，只是感觉到整个腰部从左到右，整个腰部一直在疼，就是那种钻心的那种绞痛。平时觉得自己忍受力挺强的赵先生，没想到这次也招架不住了。过了大概有几分钟，5分钟左右吧，浑身开始冒汗，就是眼睛开始有点发花的感觉了，就是我知道这个感觉已经疼的已经快受不了的感觉了。而赵先生的诊断结果是输尿管结石加双肾结石，有8颗结石，输尿管里面有1颗。程女士自己本身是一位妇产科医生，她对严重的疼痛都非常熟悉。最痛苦的是一个分娩痛，再一个我觉得是结石痛。分娩的阵痛，你都可以想象这个痛，形容不上来，但是特别痛苦。她把结石痛称为世界上最难忍的疼痛之一。而他自己就饱受这种疼痛的折磨。半夜就是突然疼醒以后就是睡不了觉，我蹲在床边就站不起来，痛的就是你自己没法控制你自己，就是人也站不起来，就是绷着马桶，或者恨不得都趴在地上。检查结果显示，程女士的2个肾脏一共有大大小小15颗结石。刚才我们通过这个短片看到了几个病例，都是饱受石头折磨的，只不过有的是在肾脏，有的是在输尿管。我们统称为尿路结石。那么那个结石的话，如果说在不同的部位的话，它这个导致这个症状是不太一样的。如果在肾脏里的话，主要是引起一些钝痛，最痛苦的呢是在输尿管里边。如果说结石在输尿管里以后引起的绞痛，刚刚那个陈女士也是这样，就是说她这个女性的话最能够体会，就是跟那个分娩痛是差不多的。痛的时候呢，脸色苍白，在床上打滚，还有恶心呕吐，那么会伴有一些这个血尿。我们血尿呢有2种，一种呢就是说我们眼睛能看到的，就是肉眼血尿，很吓人的；还有一种呢就是显微镜看到的镜下血尿。那膀胱结石呢，它的症状特有的症状呢就是有时候会排尿中断，就是说石头不大不小的时候把那个尿道给堵住了，那通过活动以后石头移开了，它又能尿了。那尿道结石的话，它就是特别的就是尿频、尿急、尿痛一些刺激症状，引起排尿困难等等。刚才我们进演播室的时候看到这个白主任也拿了几个瓶子哈，您这几个瓶子里边装的是什么呢？我给大家看一看。这个看看大家认识不认识？有3样东西。咱看看有认识的吗？拿近一点。到话筒认出来了。这个好像是鸡内金吧？鸡内金啊？对的，这个是鸡内金。你知道这鸡内金是鸡的什么部位的东西？不知道。是什么？胃呀？是那个鸡胗里边那层很薄的那个内膜是吗？反正我就没错，就是当时自己有孩子小的时候，那个就听老家儿就给介绍过。说把那个吃多了不消化了，就把鸡内金呢碾碎了，然后冲水给孩子喝了，说是应该是对孩子消化有帮助。看起来就是大家对鸡内金呢比较熟悉。还有一个这个小椰子的草，这叫金钱草。粉末的这是什么呀？这个粉末状的东西呢叫海金沙，是一种植物成熟的孢子。那您给我们讲一讲这3样东西和我们治疗结石有什么关系？要说这3样东西呢，首先是要说一下尿路结石这个病。这个病呢，在中国古代就有，以前呢称为石淋，石头的石，淋浴的淋。鸡内金、金钱草、海金沙，就是在这个临床治疗中呢被发现的。我先说这个鸡内金。您说到鸡内金了，我们这样先通过一个短片来了解一下一个很有意思的小故事。已故中医名家张锡纯就很善用鸡内金为患者治病。这是源于他有一次无意间看到有一只鸡在啄食石头。为什么鸡就能消化石头呢？就算鸡的胃能研磨石头，石头的粉末又怎么被消化或排出去呢？这一现象引起了张锡纯的兴趣。在随即展开的对鸡内金的研究中发现，磁、石、铜、铁
通过鸡内金都能被消化。鸡内金天生善化淤积之物，药性通达胃、肝、胆、肾，入脾、胃、小肠、膀胱经。人体内的结石成分基本相同，都是草酸钙。这种成分本身并不难被溶解，为什么很多药物无效呢？主要是因为在结石的表层包裹着一层高密度的矿物质，极难被溶解。因此，要想化掉结石，必须先化掉结石的壳。而鸡内金中含有一种特殊的成分多酚生物碱，它就像是治疗结石的排头兵。矿物质一遇见它，就产生碱化反应而崩解。所以，石头在鸡内金面前并不是障碍。据说这个张锡纯本人也有结石病，然后就是受到了这个的启发，然后用鸡内金配合了几味药，把自己的病给治好了，是吗？张锡纯呢，很擅长于用鸡内金治病的。有一个故事，1918年，沈阳呢有一个病人呢出现胃脘有阻塞感，病人呢就是非常痛苦，也四处求医。这时候呢，他想起了张锡纯这个人。张锡纯认为他胃中有积，胃气呢不能下行，气机阻塞于中焦。那么于是呢就给他开方子，鸡内金1两，生酒曲呢5钱，就那么简单的一个方子。病人拿到这个方子以后呢，也是怀疑这能治病吗？结果怎么样呢？那么他回去吃了几副以后，硬物感全消了，好了。那么中医治病呢，讲的是疗效。在用药上呢，它也是就是不在贵，不在多，在于准，在于巧。刚才白主任拿着这个东西过去的时候，这位女士讲说，这个鸡内金过去是不是家里边的老人啊杀了鸡之后都不舍得扔哈，然后把它弄下来之后晒干了，然后给它存着。就刚您说的是小孩儿，对，小孩儿好像吃多了，是吃多了啊，积食的时候碾碎了，然后给吃就管用。效果还挺好的。我们接下来讲您刚才讲的金钱草。说起金钱草呢，那么也有一个传说，很早以前呢，有一对这个年轻恩爱的夫妻，有一天呢，这个丈夫呢突然腹痛，不久便去世了。妻子呢痛苦万分，也感到呢死因很蹊跷。她请来医生，要求要查明丈夫的死因。医生呢根据病人疼痛的部位剖腹，在胆囊内呢取出一块小石头。那么妻子为了纪念丈夫呢，就是用红绿丝线织了一个小网兜，把石头放在里边，挂在脖子上，形影不离的佩戴着。有一天上山砍柴累了休息的时候呢，那么她又想起自己的丈夫，于是就抚摸石头，发现哟石头小了很多，很奇怪。她为了解开这个谜啊，又去请教医生。医生听了以后也很这个纳闷，觉得也很奇怪。但后来一想，那就是说可能他上山砍柴的时候呢，接触到一种草，这种草能化石。那么医生就跟这个妇女呢一起上山，在他砍柴的地方呢，把各种各样的草都割下来，一个一个的包起石头。有一种草呢，它包了石头以后呢，果然石头变小了。那么医生就割了很多这样的草，用作治疗结石病。有人说呢，它能够化石，叫它化石丹；有人说呢，这种草真了不起，能治病，比金钱还贵重，就叫它金钱草。其实金钱草不但能够化石，更重要的它帮助排石。其实关于金钱草还有一个医案，我不知道大家听说过没有？说这个上世纪60年代的时候啊，当时那个印度尼西亚的总统苏加诺受到这个泌尿系结石的困扰，当时呢又不想接受这个西医的这个手术的治疗，就求助于咱们周恩来总理。当时周总理就派了咱们国家非常有名的一个中医专家叫岳美中，到这个印度尼西亚去给苏加诺总统看病。这个岳先生到了那儿之后啊，就是重用了这个金钱草，据说这个它的量每一剂的药由60克增加到210克，
最后经过一段时间的治疗之后，苏加诺总统的病就好了。当时还赞叹我们中医很神奇啊。那刚才我们听2位专家都给我们讲的，尤其讲到了这个金钱草，还有前面这个鸡内金，就通过这2味药，再配合一些其他的，就可以解决结石的问题了，是这样吗？从我的临床经验来说呢，直径在0.6厘米以内的用中药呢，溶石效果比较好。如果石头再大一点的话呢，你要借助这个现代的微创的碎石技术。我们现在呢主要是2类，一个呢就是说我们叫体外冲击波碎石，通过 B 超定位，在体外把石头打碎以后呢排出来。还有一个呢就是我们通过各种各样的内窥镜进入人体以后，用火激光把结石打碎。疯狂的石头让人吃尽苦头，已经疼得已经快受不了的感觉了。3味中药帮助扫清障碍，结石全部排掉了，都没有了。这些都是结石形成的原因，这些都是远离结石的方法。云南白药提醒您继续收看洪涛信箱，制服疯狂的石头。我们在刚刚节目一开始的时候，我们看到了有几位朋友备受这个石头的折磨。下面我们要接着放一个短片来看一看他们是怎么把这个石头排出去的。他说治疗有分2种啊，一种是那个火激光的那个微创手术治疗，还有一种是体外碎石治疗。那我就选择了第一种。这种治疗就是赵先生当时选择的那种微创手术。通过内窥镜，医生能清楚地看到石头，并对付它。就这个可以再远一点。哎，好，就这样，这个表太好。那么利用这个我们这个水的压力，把那个局部里边形成高压以后，就是把结石从这个穿刺的管子里面冲出来。那这是我们这次手术打的这个结石，但石头已经粉末化了，全部在这个上面。赵先生当时体内的石头就是通过这种办法全部粉碎的。不过治疗结束后，医生又有了一个新的建议。他说，角落里面就怕一些结晶残留的结晶体，它不是100%排出来，他担心就是说你在中药调理下呢，就排的就是说更干净、更彻底。从那之后，赵先生在家天天熬药。就这样喝了将近2个月的汤药，也就药也吃完了，也就感觉到现在还可以，恢复的还挺不错的。于女士由于害怕手术，医生根据她的情况给她推荐了另一种疗法。有个机器，它就对准你的那个石头的那一块位置，然后就我只听见那个啪啪啪那种声音。于女士当时接受的就是这种体外冲击波碎石法。医生先根据 B 超定位找到石头，然后再用体外冲击波把石头击碎。就是通过体外冲击波聚焦于结石上，然后就是将结石粉碎。粉碎了以后呢，随着尿道就是结石就排除了。大约40分钟的时间，石头已经被击碎，但是医生接下来的话又让于女士担心起来。他说，因为就是说石头毕竟打碎了之后，它动起来估计会疼。跟于女士一样，程女士也不愿意做手术，她也是选择做这种体外冲击波碎石。反正这个不疼就好了，把这块给我碎掉了，排出去就 OK 了。那颗折磨她的石头虽然被击碎了，但是接下来医生对于女士担心的事情发生在了程女士身上。那是一个东西把你输尿管也划伤，膀胱壁和尿道壁都划伤以后，你肯定有感觉的呀。一个是血尿，一个排尿疼痛。我们看到这几个案例，会发现这个有很多种，就是好几种选择这个碎石的方法哈。但是会发现患者在排石的过程当中还是很痛苦的。我们的记者在这个网上也会发现一些网友也在求助
这个网友说，我朋友患有肾结石，用药后正在排石，很痛，如何才能缓解这种非人的疼痛？怎么解决这个问题？海金沙呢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我有一个病人，肾结石，我给他开了中药进行排石。有一次小便的时候呢，突然疼痛难忍，面色苍白，昏倒在地。家人呢马上把他送到医院，一看是一个疼痛性的晕厥。什么原因呢？家人呢就给他煎药的时候呢忘记放海金沙了。就放了这个海金沙之后，患者在服用这个药排石的时候就没有那种痛苦了，是吗？是的，海金沙确实能够解决这个排斥疼痛的问题。这样我们下面通过短片来听一听患者用过这个海金沙之后的感受。石头虽然碎了，为了对付排石过程可能会有的痛苦，医生给于女士也开了中药。然后上厕所的时候看到那个有那种泥沙状的那种碎石，像那种盐一样的那么细微的，有一些嘛会比那个盐稍微大一点，那种就是说比较多，密密麻麻的会比较多一点。你这个过程排小便的过程会疼吗？不疼，就没感觉到什么症状，疼的症状。在经历过排石过程的痛苦之后，程女士也找到了白主任开了中药。这次吃中药以后，他把这个石头化掉了，化掉以后你再排出来，那你就没感觉了。没想到中药喝下去之后，排尿还真的不痛苦了。不过程女士体内一共有15颗石头，那次治疗只击碎了让她疼痛难忍的那颗石头。实际上她的身体里还有14颗蠢蠢欲动的石头，时刻在威胁着她。在那些石头暂时还没有动起来的时候，程女士也不想去惊动他们，只是一直坚持喝着白主任开的中药。最后这次就是我们吃了中药以后，就是这个结石全部排掉了，都没有了，兴奋的不得了啊！因为终于把这个问题解决了，把这石头彻底清理干净，就没有后顾之忧了。我们记者在采访的时候看到咱们这个医院里边有一面墙叫结石标本展示柜，这上面有好多的瓶子，这一个瓶子里边的，看这些石头，就一个瓶子里边都是一个患者的。对。然后可能我们看过了，你看有的特别多，是吧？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有萌生这样一个想法，就是说这些石头是从哪儿来的？经常喝那个就是水够多的那种水，好像容易形成结石。可能是还有那个菠菜和豆腐好像结合有或成草酸钙吧，是。有的时候就是吃那个钙片。吃多了，或者是可能时间不合适，有的也得。我们人体之所以形成结石呢，一般是3方面的。第一个呢，就是我们那个泌尿系统就是各个人长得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哪里比较窄啦，哪里这个尿液不是太通畅了，这个尿液存留的时间比较久了，它容易形成结石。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看不见的，这爹妈给的，就是我们体内的代谢系统。就是主要是这些矿物质，比如说钙磷镁这些矿物质代谢有问题，它容易在尿路聚集形成结石。第3个呢，就是我们一些生活的一个习惯方面的，就刚刚各位观众讲的方方面面的一个生活习惯，饮食习惯，它会影响形成一个结石的。那么怎么预防呢？第一方面呢，就是我们那个不要久坐。因为你坐了久了以后，你人体那个新陈代谢比较慢，那么尿液在体内聚集，各种代谢产物在人体里边呢，非常容易形成结石。久坐了以后，往往伴随那个憋尿，憋尿也是加重这个雪上加霜。那我们现在的人的生活水平好了出门开车，进了办公室就在电脑前面，那么运动太少，这个运动少了以后就是我们体内容易脱钙。其实我们人的这个骨骼还是需要运动跟阳光。如果说你运动少了，它容易脱钙以后呢，体内这个尿路里面的钙含量偏高，当它遇到草酸的时候呢，就形成结石了。坐了也久了，我们起来动一动。对于预防结石呢，最好的运动就是上下跳跃。那么根据你的能力，跳得越高越好。我们大家一块跳跳，开始1、2、3、4。
还有呢，就是我们跳绳啊，单腿跳不如双脚跳。1、2、3、4。还有呢，立定跳远啊，我们就是说，当然凭你的能力啊，跳得越远越好。来，1，我们。对了，第二个呢就是喝水，水呢是最好的排石药。我们一天大概要喝多少水呢？这个矿泉水呢大概是400毫升，我们一天应该喝4到5瓶以上，才能够满足身体的需要。当然，喝水我们不是一下子喝4瓶啊，最好是每天，就是在各个时间段都喝一点，主要是保持一定的尿量，减少结石的形成。但是呢，现在我们很多人有一些不好的习惯，就是拿饮料来代替水，比如说喝那个碳酸饮料，因为它这个糖分比较高，糖分高了以后特别容易促进那个结石的形成。比如说有些人喜欢喝咖啡，这咖啡里边实际上草酸含量也是很高的。欧洲人他长结石也挺多的，他很多跟咖啡有一定的关系。那么我们还有一些习惯，有些人呢就是说，睡觉可能不是太好，他睡前呢喜欢喝点牛奶，说是有利于睡眠，但是它也有它的副作用。因为牛奶里面钙的含量相当高，我们这个喝了牛奶以后呢，这个出现一个排钙的高峰，人体睡眠了以后，就各种新陈代谢都降低。我们的结石呢不是白天生成的，结石都是晚上长大的。这个喝了牛奶以后呢，雪上加霜。还有呢，我们很多人呢喜欢拿了啤酒当那个解渴的饮料，实际上啤酒里边呢含那个尿酸啦、钙啊、磷啊、钨核苷酸啊，这些含量非常高的，它特别容易形成那个嘌呤结石。第三个呢，我们这个现代人啊，这个生活节奏加快，就是我们对这个一日三餐啊，都是有些问题的。就是早餐很多人不吃，然后中餐呢匆匆忙忙解决，晚上是正餐。那晚上正餐呢，我们吃了大量的这个蛋白质，这蛋白质它是酸性的，尤其是动物蛋白，它里边含有很多的这个钙啊、磷啊、尿酸啊这一类。如果说大量进食那个蛋白质以后呢，非常容易形成结石。我们一天人体需要的蛋白其实很少，大概是2两牛肉或者说3个鸡蛋白就足够了。如果多了以后，对人体是非常不利的。当然，这个蛋白是人体的重要营养成分之一，如果说一点蛋白也不吃也不行的啊。一般我们人体里边排钙的高峰是4到5个小时，就是比如说你7点钟吃的晚饭，那么11点左右的话，它是排钙的高峰，你这个时候进入睡眠了，那特别容易形成结石。白主任有一道饮品要带给我们是吧？也有预防作用的。就这个东西，看看认识不认识？大家看看认识吗？这东西？玉米须子。玉米须子。对的，这个呢是玉米须。我不知道在座的你有没有高血压、高血脂、高血糖的朋友？这个我告诉你们，马上就说了，血压、血脂高。啊，玉米须水呀，对降血压、降血脂、降血糖，这个有很好的作用。夏天喝呢，它有凉血泻热的功效，而且呢能够排出你体内的湿热之气，全家人都可以喝。其实玉米须呢水呢，它还有明显的利尿作用或抗结石形成作用。具体怎么来操作呢？煎煮也可以。那么如果你煎它1刻钟，那么也可以。就可以也可以。如果你把它洗干净以后呢，就是说放在茶杯里，像泡茶一样，你冲饮服也可以的。一般来说呢，你50克、100克，就可以了。这个呢就50克。我们把这个1杯的量哈。那么我们把洗净的玉米须，放在茶杯里，就像这个泡茶、冲茶一样的。好，差不多了。差不多了。像你味儿都出来了，我闻到一股清香的味儿倒是啊。像我们要是煮的话，您刚才说15分钟是吧？大火烧开以后。烧开以后要煮15分钟。煮15分钟。那我们要自己在家里就用茶杯这样泡的话，
可以。那就得泡的时间更长一点了。因为你泡你。反正我一天都在喝，对，一天在喝。哦。是。我们可以倒出来这个。现在就可以倒了是吧？哎，可以倒出来。让大家尝一尝。尝。你们可以品尝一下，来，我给后边这观众拿。来，那个口感怎么样？您拿那话筒。挺好的。我呢，平时就是吃那个鲜玉米的时候，我煮的时候就带点叶儿，然后带点这须子。可以。煮好了以后呢，然后这个玉米就煮玉米的水呢凉了，我就当这个水喝，这样呢好不好？可以的。那你这个是真正的是龙须茶了。龙须茶，一股清香味儿哈，挺好喝的。而且这个您不是说我们要真的这么喝的话，一天就不断的往里加水，不到就喝一天呢。还可以要掺菊花吗，白主任？可以。掺菊花口感也不错，而且还有明目的作用，清肝明目。对吧？菊花是它有这个功效的，可以的。大家喝完了感觉还不错是吧？口感挺清香的啊，而且这个方法你会觉得中医有一些方法都是挺简便的。能够保健，而且还有预防疾病的功效啊。我们来感谢2位专家，谢谢。也谢谢我们嘉宾朋友们，谢谢大家，再见。